亮出来了，该睡觉了，我的宝贝。月亮睁着大大的眼睛，怎么也睡不着，于是决定出去逛一逛。小蜘蛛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刺猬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蛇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乌龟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松鼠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羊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天鹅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猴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袋鼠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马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长颈鹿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小星星睡着了，月亮悄悄地说了声晚安。整个森林里都是小动物们的呼噜声，啊啊，好困呀！晚安，月亮。猫头鹰悄悄地说：“好了，我们的故事讲完了，小宝贝，晚安，做个好梦哦。”